搞了半天，原来你是因为帮你女儿卖东西才被人打成这个样子。可不是嘛，都是为了她，她还不谅解我，她还说了我一顿。我这个做老爸的是怕她的工作丢了，怕她被人家开除，我才舔着这个老脸在街上给她卖东西。哎呀，不说了，说了我真是生气。别生气，别生气，生气对身体不好。来，喝点茶。宋暖卖的是什么东西？路由器，你不懂。我是不懂，但是我可以把它都买下来啊。5万台，1000多万。我跟你说，光我这一颗戒指，就能把它买下来。是吗？嗯。我听说你是嫁给一个有钱人，但是我不知道你嫁给这么有钱人。这么跟你说吧，给我开车的司机你刚才看见了吧？他是我老公的弟弟，他一直跟着我们做生意，他的身家就25个亿呢。我吃点蛋糕缓一下。吃点。其实啊，钱都是身外之物，我根本都不在乎。有那么多钱有什么用啊？你知道的，我最在乎的是情。我知道你是重情重义的人，我知道。当时你还很坦白地告诉我，你要嫁给有钱人。我很理解你，我谅解。就算我有什么想不开的，那也都过去了。你现在能帮助我女儿买这么多路由器，哎呀，我感激不尽了。哎呦，哎，你说的是真的啊？要买路由器吗？哎呀，我什么时候骗过你啊？我说过假话吗？我告诉你，那都不叫事儿。喂，宋暖，爸爸帮你路由器卖了。啊？那您是卖了几十台还是几百台啊？5万台。不可能！你卖给谁了？爸，我现在不方便跟你说，你先暂时保密，不要让你妈知道啊。哦，好。谁的电话？你爸爸的？不是，周格格的。哎呀，你说你爸爸到哪儿去了？到现在都不回来。妈，我先出去一趟啊。大家注意了！跟大家说一个好消息，我爸跟我说，他今天把路由器全卖了。全卖？就是刚才拿走的10几台吗？是全部。全部？5万台？不可能吧？不可能！开玩笑吧？5万台呢？多少钱啊？这不像是跟我开玩笑啊！虽然我也不是很相信，但如果是真的，那还真的不错啊！谢谢叔叔，谢谢叔叔。下面这个消息是千真万确，今天中午我请大家吃披萨。披萨。吃披萨！我不去，你们去吧，总得有人看摊子，你们去吧，啊！你真不去啊？我不饿，你们去吧，赶紧吧，啊！行吧，我给你带回来啊！好，拜拜，披萨，去吧，哎，你谁呀？你怎么在这个房间？哦，我是吴总的朋友。您是谁啊？你怎么说话这个好像口气不太好啊？哎，
我来介绍一下，这是丹尼，丹尼是我的健身教练。丹尼，这是我的老战友，叫宋光明。你换衣服了？来，进来。不好意思，刚才有点误会。没事。来，都进来吧。来，坐。王姐，您今天太漂亮了，是吧？这怎么大白天把晚礼服都给换上了？哪儿啊？这在国外是很正常的，这叫 cocktail time， 意思就是说，在正式的晚宴之前可以小酌一杯，所以一定要换上衣服的。怎么样？好看吗？好看啊？高贵。再说，我今天还高兴呢。哎，丹尼，你要是没有什么事情，你就先忙去吧。哦，不，那你坐了，我们一起喝一杯吧。好，那咱一块儿喝一杯。哎，丹尼，你忘了吧？你不是有事儿吗？啊？你有事儿，没关系，你不用陪我们，你忙去吧。啊？你听我的，忙去吧。来，走，去吧。来，听我的，没错，去，走吧。好看吗？太美了，真漂亮，真是的，真好。不，那个路由器啊，我在想，我们还是帮。哎呦，拜托，光明，良辰美景前面，你又谈这个大煞风景。我要喝酒。好。爸，您说的那5万台是真的吗？我都已经跟同学们说了啊。什么？你都说了？啊？哎呦，你嘴怎么这么快呢？怎么，不成了？这也不是不成。那是什么？哎呀，说呀。不是，让我再想一想。爸，您跟那吴阿姨到底是什么关系啊？为什么不能让妈妈知道？我跟那吴阿姨没什么关系啊，不是你们想象的那样。爸爸在文工团的时候啊，我是当他的班长，啊，那个时候我们确实是有那么男女之间的有谈了一下子那个，但是人家把我甩了嘛，所以你妈就喜欢七想八想乱想一通。如果我要跟你妈知道的话，她不是又跟我离婚了吗？对。那买路由器的也是他吗？哎，他为什么要买那么多呀？1000多万呀，爸爸！小声点嘛，你干嘛呢？你讲话这么大声？他是做这个生意的吗？哎，爸爸，你先回去好不好？我想做了这个地方有点事，我想想一想。是，那哎呀，你先回去吧。哎呀，先不谈这个事。好吧。喂，宋暖。哥哥，张生找到好办法了。什么好办法？哎，张生，你说昨天晚上同样是睡觉，为什么我梦到了一只烤鸭，而你却想出了这么有创意的一个 idea 呢？这就是天才和吃货的区别。去，站起，站好了啊！哎，快点，
布置好了啊，准备啊！5、4、3、2、1 ，Action！ 预队，立正。我们的口号是：改变生活，改变观念，改变速度。1呀1呀1呀1，1+1为全家。2呀2呀2呀2，2万5收买回家。3呀3呀3呀3，3倍速度去冲浪，去冲浪。无敌穿墙王，冲浪好帮手。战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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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战自从有了贝尔塔路由器，妈妈再也不用担心我的学习了。断网了吗？掉线了吗？来一台贝尔塔路由器吧。情绪波动，我的世界因此波动。但是我一点也不担心，因为我们有贝尔塔路由器，让我随时恢复到理想状态。嗨，刚下班啊？是啊。这个速度很快哦，用不用我帮你安装一下？嗨，你的贝尔塔。是你的贝尔塔。相信科技，相信专业。5大困扰，一个对策，贝尔塔路由器。值得拥有。贝尔塔可省网费，那我每年可以省网费10亿。嗨，我订的贝尔塔路由器到了吗？还没到。那这个明天再来试试吧。贝尔塔路由器纵享快速。今天过节不收礼呀，不收礼呀，不收礼，不收礼呀，不收礼，收礼只收贝尔塔呀，贝尔塔呀，贝尔塔，贝尔塔呀，贝尔塔。相信科技，相信专业。5大困扰，一个对策，贝尔塔路由器。哎，你看他们是网络上那些人吗？那我每年可以省网费10亿。是他们。哎，我们的合照。好。谢谢啊。帮我拍一下。兄弟们，一起。快点，小川。来，周周看到我们。快点。1、2、3。谢谢。看看我们的游戏吧。无敌穿墙王，冲浪好帮手。现在我们在打速战的原价300万。今天早上转发量都2万了。2万。自从有了贝尔塔路由器，妈妈再也不用担心我的学习了。哎呦，他们连这招都想出来了，这是有点走投无路的意思呀。那万一他没卖出去，咱把他们都开了呀？我开除他们干嘛呀？我的目的是要让他们把这些都卖光。哎，老大，还真保不齐，这帮孩子在这个网络上这么一煽乎，没准把这事儿办成了，路由器全部卖光。但愿吧。这帮小孩啊，就是得给他们压力，他们才能好好干。按照之前的约定，
你们这周应该卖掉19000台。这里边只有高温若寒一个人达标了，你们剩下的都报报数字吧。这是我们大家一起卖的。你还挺聪明啊，知道我法不责众是吧？的确，我不可能把你们所有人都开除，但是办法不是没有。现在给你们30秒的时间，你们自己选出一个人来，报上来直接开除。30秒啊！注意珍惜时间啊！怎么了？选不出来是吗？王小波，哼，早知道你们会来这一套。没办法，诸位，世界就是这样。你们可以扮有爱、扮天真，可我们必须教你们学会竞争。方法很 low， 但是管用好使。哪一位同学如果抽到了这盒牙签里面那一根我们早已烧焦的，谁今天就卷铺盖走人。来吧，诸位，来吧，来。来呀！怎么了，同学们？这早抽晚抽不都得抽吗？黄老师平时教你们的勇气都去哪里了？没准你早抽还说不定抽到个好签儿。来吧，别磨蹭啦。哎，哎，你们谁有打火机？谁有打火机？郑柔柔，你什么意思？我不干了，我不干了！自从进到 JM 以后，我没有一天是开心的。你们不是开除就是淘汰的，我受够了。同学们，这周的名额我顶了。如果下周你们还是没有卖完被淘汰的话，千万别难过，因为这个世界太大了，总会有欣赏我们才华的地方。加油！祝福你们。柔柔好样的，侠女。不错，郑蓉蓉说的非常对。世界这么大，总有欣赏你们才华的地方。如果下一周仍然没有卖掉剩下的路由器，那就请另谋高就。祝大家好运。生存还是毁灭，这是一个问题，这是一个值得考虑的问题。我觉得我们都尽力了，对不对？我们对不对？看我们路由器，谢谢。路由器。
哎，张少，最新款路由器，大家过来看一看。这家店是天猫销售量最好的，然后那个老板是个神秘人物，叫方彻，人称方爷。我打听过了，他是电脑城的老大，然后电脑城所有的路由器全是经过他卖出去的，咱们把他搞定了。走，找他去。就咱俩。啊，我和宋暖也去。哎呀，我，哎呦，这是我的工作，别老想着个人的事。走了你。走。干嘛？走啊！你没有眼力劲儿，你看他俩现在怪怪的吗？不是，我是谈工作的。谈什么工作呀？反正也不行，在这放车也不是做慈善的，给他们俩聊聊工作。你这个意思？哎，人呢？要不然我们等等他们吧。行，别等，走吧。那个，你好，劳驾问一声，方彻在这儿吗？找他有事吗？啊，我们想跟他谈笔生意。他不跟陌生人谈生意，你们走吧。是这样啊，这个呢是我们的样品，我们想在这儿放着，然后我给您留个电话，麻烦您遇到他的时候让他给我们打个电话，好不好？啊。喂，我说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有什么事儿你就说，你扔我们货是什么意思呀？啊，你这种行为，你想证明什么？你想说明什么？你好了，我来。方爷您好。有事儿说事儿，我不喜欢这个称号。方老板，我和您儿子是一个大学的，您儿子是万里学院1年级的学生，对吧？套近乎就想让我买你们的东西啊？我们是万里学院4年级的毕业生，正在实习。这个路由器的确是我们公司的一些积压产品，但质量绝对没有问题。公司也是希望能够通过这次销售，可以锻炼我们的能力。我们很想做好，不光是为了可以留在公司，也希望给学校的一些师弟师妹们一个信息，让他们相信，只要能够努力，就可以被社会接纳，就能够找到自己的位置。你们一台路由器多少钱啊？300。刚才那台算我买了，剩下的我也帮不了你们。不要这么沮丧嘛，你要往好处想，至少我们还卖了一个，对不对？这次你这么容易就满足了？哎，话说回来，你怎么知道那个人就是方彻的？在去电脑城的路上，我用手机上网查的呀。要不然我真以为方爷是男的呢。网上连他儿子在哪儿上大学也说了。哎，我本来想打出这张亲情牌的，没想到没说动人家。要不然，妈。从我认识你到现在，但凡你用亲情牌的时候就没有失败过。今天是你掏心掏肺、掏心窝子第一次失败，值得纪念。等我一下，好吃吗？好吃。你怎么没有啊？因为这一台卖出去完全是你的功劳，而且昨天晚上你做功课了，我没有，所以你有奖励，不用。哦，这样啊。那接下来我们怎么办啊？接下来，我觉得接下来你还得打亲情牌，因为你用这招最管用。啊，
如果你成功了，我管你1年冰激凌。啊？真的？真的。好啊，你说吧。你先答应我。我怎么有种不祥的预感啊？不祥嘛？啊，不祥就对了。干什么你？哎，同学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你认识杨佳佳吗？认识。她在哪儿啊？那个哦，花毛衣的。谢谢啊。好，没事。嗨，哎，你们认识啊？拜拜。你好，请问你是杨佳佳吗？我是。说吧，你找我干嘛？佳佳，我叫宋暖，我是你的师姐，我找你呢，是想请你帮我一个忙。我知道，我太帅了，想追求我是吧？扑我的人太多了，包括师姐，不用编理由，单刀直入。你真的挺自我感觉良好的。我只是面对现实而已。太帅了，高富帅，人人爱，对吧？哎，师姐，我很佩服你的勇气。继续。对，你很帅，很单纯，又可爱。但我真的不是为你而来。我知道你妈妈方澈是电脑城最大的路由器经销商，我所在的实习公司呢，有一批积压的路由器，这周必须要销售出去，所以，我们想找你，请你。好了，你别说了，我就知道，像你这么有格调女孩不会喜欢我这样。唉，原本以为遇到了一个欣赏我的人，弄了半天，结果是场美丽的误会。哎，当然，我很欣赏你。你这么帅，特别可爱啊，又很阳光。现在的男生都很粗线条的，很难有你这样细腻体贴的。真的，你很优秀。真的？切，你安慰我。真的是真的。好吧，你说吧，你要找我干嘛？我已经找过你妈妈了，但是被她拒绝了，所以我非常希望你能帮我这个忙。你找我妈也没用，我妈公私分明，软硬不吃，连我在她面前都不敢吭气儿了。什么条件？事成之后什么条件呀？无利不起早的呀。哦，那如果办成了，我什么条件都答应你啊。虚，太虚了，什么都做就表明什么都做不到呀。那办成了，那我就做一回阿拉丁神灯，满足你一个愿望。就一个愿望啊？你也太小气了吧！不够啊！那跟你开玩笑，你怎么不知道？跟你开玩笑的，你没听出来呀？看把你吓的！你真的吓死我了！那你是答应了还是没答应？唉，师姐，这个事儿吧，我得慎一慎。啊，这个。
好了，师姐，你走吧。啊，我走？嗯，我已经有你电话了，你走吧，等我电话。那这个事儿应该让我审一审，啊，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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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我等你电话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我等你电话。好的，没问题。简直就是我的女神，大气，一点都不矫情。怎么样？这事儿为什么要让我出面呢？没听说过吗？男女搭配干活不累吗？没听说。怎么样？有没有希望？你是想听好消息还是想听坏消息？坏消息。人家没有肯定答应，那好的呢？人家也没有果断拒绝。什么跟什么呀？你都把我弄迷糊了。到底答应没答应？哎呀，我也不知道。真的，我只能说我尽力了，剩下的就看老天爷了。那个家伙呀，真的是一个奇葩呀！哎，你们知道吗？这3单元205家的保姆又走了，这才干了1天呢。说现在的保姆啊，光想拿钱不想干事儿，哪有那么好的地方啊？哎，也怪不得人家保姆，这家的曹老太瘫在病床上，生活不能自理，脾气还挺大的呢。谁肯啊？久病床前也无孝子呢。他们家2个月里面啊，就换了10几个保姆了吧？真的啊，介绍所看了他们都躲。是。那个，我想问一下，他们家还要人吗？婆婆这个情况你也看到了，这每天就擦拭身体、断屎断尿、喂吃喝，再按摩2次。你只用照顾她，其他的都不用管。麻烦是麻烦了点，不过呢，我们给的工钱可不低，这1个月6000块，而且呢还能管你每天2顿饭。对了，你会做北方菜吗？我婆婆是北方人。没问题，我一定能做好。你先别说的那么肯定，你别看我婆婆现在这样子，她脾气可大着呢。这之前啊，打走的都不下20个保姆了，你可要做好心理准备啊。老人家身体不方便，他的心情我能理解。好吧，那就先试试吧。今天可以吗？行。妈，您看，这是我给您新找来的保姆，她叫牛爱丽。奶奶，您好啊。妈，来，快尝尝新阿姨做的菜，看着挺好的。这个。
不用吃了呗，看就看饱了。把卖盐的都打死了。太咸了，奶奶。不要管我叫奶奶，我没有那么老。叫阿姨。啊，阿姨，刚才那个，哎呀，我妈刚才的话呀是有典故的。这以前啊，穷人把卖盐的打死了，就会把抢来的盐过多的放到菜里面，所以就是特指菜咸了，对吧，妈？哎呦，这卖盐的都死光了，这个菜也咸呀。哎呀，这卖盐的死光了，就没有卖盐的了。这些菜啊淡了，是吧，妈？行了，看饱了。阿姨，别，我再重新做。没有那金刚钻啊，就别揽这瓷器活。我来。没有本事还出来挣什么钱呢？真是的，那钱是大风刮来的。我儿子辛辛苦苦挣的钱，都被你们这个一个个保姆给蒙走了，真是的。这批货我分2次调给你。妈，这是我女朋友，给你介绍一下。一批从上海，一批从浙江。这个周末之前都会到货，你看可以吗？好的，那就这么定了。妈，我跟你说话呢。我听见了，我不同意。以后不要再以约我喝咖啡的名义浪费我时间。哎，妈，我不是来听你意见的，我是来通知你的。他叫宋暖，送暖的送，暖气的暖。我特别喜欢他，他让我给他摘星星、摘月亮，我连奔儿都不打。自己取2万块钱，给自己买点礼物，后天你生日。不要。你不是想让我认识他吗？给我们点时间单独聊聊。好吧。加油，么么哒。我不知道你跟我儿子是什么关系，但是你上次来的时候，身边站的不是他。那是同事。那佳佳呢？昨天刚认识的朋友。是从我这儿走了以后才刚认识的吧？小姑娘，生意归生意，如果你敢玩弄我儿子的话，我敢让你的下场会很惨，你信吗？方老板，我们只是想请佳佳帮个忙，真的没有别的意思。你们那批货有多少台？一共5万台，我们已经卖了差不多有1万多台，现在还剩4万台。那就是1200万。你觉得我儿子拉了你的手，我就要为这1200万买单？天底下有这么不会做生意的吗？方老板，我们真的是走投无路了，才想到这个方法。我要是帮你把这笔生意做成了，也就是告诉你们可以走捷径，那是害了你们，你知道吗？那1万台你们是怎么卖的？我们实习生一共有10几个人，就是在路边摆摊，做流动摊贩，每天被人赶。还有就是找各种关系，还有就是我们自己录了一段视频，是推销产品的，放到网上去了，点击率还挺好的。如果有兴趣，你可以看看。听起来你们也是挺努力的，再坚持坚持，那4万台不就卖完了吗？是，我们对自己也很有信心的，但是公司只给了2周的时间，现在还剩不到1周了。太扯淡了吧！我2周也未必卖得了5万台啊。
如果没有完成任务，我们所有的实习生就会被开除。开就开了，都到我这儿来，2周卖5万台，都是人才啊！我们初出茅庐，什么规矩都不懂，就是凭着自己的一股热情，顶着所有压力，想尽各种办法，包括找到你，找到佳佳。我们不知道这算不算是人才，但是我们真的很想尽力把这件事情做好。佳佳我了解，你别看她看上去文文静静的，一般人她还真看不上。你1天之内能让她帮你这个忙，你直接过来给我做助手吧。那您就要招我们所有人了，我们风雨同舟，还挺有情有义的。妈，他没逼我，都是我自愿的，你就帮帮他吧。一边待着去。还没谈好呢，不就4万台路由器吗？你1年能卖400多万台，你就差这4万台啊！我不管，我爸去世的早，你要是不帮我，我就去我爸坟前哭，说你对我不好，爸爸，我妈对我不好。爸，你顺便告诉你爸，我准备给你找一后爸了，好好管管你。看你现在都成什么样了，还敢威胁你妈？妈，世上只有我妈好，谁妈都没有我妈好。将来我给你找了儿媳妇儿啊，还是你最好，你最好。就会哄骗你的。我刚才跟你说的都是认真的。这批货我可以全抄了，没问题，但条件是你要到我这儿来。